朋友们，今天是 BMW 2系列日行灯维修，底盘代号 F44，非常帅气的4门轿跑，但还是避免不了日行灯老化的情形。日行灯光条受损烧焦，环视建议使用换新的方式维修，把烧焦位置研磨掉，少了接触面的耐高温涂层，不久后一样会再次烧焦的，这样会很疲劳。更换完工后，除了原厂白色样式外，这次车主加购了7彩样式的日行灯驱动，可个性化自由设定想要呈现的颜色及多种变色模式，行驶在车阵中格外显得特别吸睛，彰显与众不同的魅力。